天我带大家先重回2018年的现场，让大家经历一个恐怖故事。我代替司马中原先生讲鬼故事。这件事情始于2017年，台大开始校长遴选。我自己当时并没有打算要去参选，关键的原因我不是台大毕业生。那过去呢，台大遴选就都是选出台大自己毕业生，我觉得我没有机会，没有机会何必去浪费时间，这是当时别人劝我的。加上我自己虽然在台大，回台湾就在台大教书，但中间有10年我到了中研院，所以其实人不在台大。我在台大没有当过系主任，没有当过院长，没有当过这个长那个长，我什么都没有当过，所以我跟校内的连结其实是很弱的。这么弱，我自己也很识相，也就从来没有参选。后来在一些年轻老师的说服之下，我答应，我说我去试。可我也跟他们讲说不要抱太大希望，他们一开始也没有抱太大希望，纯粹大家都是抱着一时心理，那我更没有抱着太大的希望。那这个故事就从这里开始。这是2017年年底的时候，台大办这个校长遴选的志校理念说明会，那是那天在场的情况。我也是在那边第一次很仔细的准备过，提出来我对台大的几个发展方向，其中就包括后来台大在做，现在也还在做的未来大学的构想，就是第一次在这边提出来。我虽然没有预期到我会当选，可是当2018年1月5号正式宣布的时候，就居然是我。那这个结果当然很惊讶，让所有的人惊讶，我自己当然是最惊讶的。那包括当时校内的人、校外人，我想都很惊讶，因为事前如果大家还有点印象，在2017年底的时候，大家在分析台大校的时候，还有很多故事，什么中研院帮对决台大帮，哇，说里面什么合纵连横，讲了一堆故事，中间什么人都提到有可能当选，就没人提过我。因为大家这个觉得这个不是台大毕业的，没有当过台大各长同学，肯定没希望，他就是来陪榜。那是我和另外一位从校外来参选的，公认大概是最没希望的两位。可是就选出来是我，是我了以后呢，就是出现现在这样的情况。从整个一月，我的好日子倒没超过两天，一月五号宣布，七号开始，网络上就开始出现留言，然后媒体就跟进，然后电视call-in节目。当然晚上就拿着话题来吵，攻击什么？抹黑我个人，抹黑遴选委员会，抹黑遴选委员会的召集人。那抹黑了以后，针对这些事情，从学校到遴选委会都正式的发布了声明，说那些东西讲的不对。可是大家现在大家应该都已经很了解选举的这套抹黑什么，他从来不在乎你解释什么，你讲完他就找另外一句话继续抹黑，继续讲，他就是在媒体上在网络圈把这火烧大。整个目的是什么？让你的整个名誉变坏，斗臭你。我想我们在座有些人都亲眼见过，甚至亲身经历过这么坏的手法。他们把这个选地方选举的这种恶劣招式，也一样用到台大，用到我个人，用到遴选委员会，用到陈维昭校长。然后几天之后，立法院就出手了，大约1月20号左右，他就出手了。民进党团以主决议的方式要求教育部，你不可以，这台大没有回答这个问题前，你不可以聘。那这就是赤裸裸的用政治的力量来干涉了。在座黄委员当然知道，主决议是有绝对对行政单位的约束效力的。就教育部呢，他没有别的依据，他看了所有的程序，不做的报告都合法，他只好用据报载啊什么什么事情，请台大说明是据报载，据媒体报道，然后请遴选委员会说明，就一再发文要求他。那台大也每次很乖乖的收了各种资料，查了各种条文，过去的什么全部一项项报回去。大家觉得有用吗？肯定没用啊。再下来就是最恶劣的抹黑，这个最恶劣的抹黑来自谁？刚刚阿杜提到的，现在还在选立委，自诩为教育立委的张廖万坚，跟随他一起来开会的另外两位立委何新纯跟苏巧慧，这三个名字我永远不会忘掉。也许他们会觉得抄说你抄袭有什么了不起，我们一票人都抄啊。他不知道，对真正的学者，抄袭是绝对不可以承受的，我们绝对不接受的。我们一辈子
专心做学术研究的时候，学术的真诚诚实是我们要求做学者的最基本的要求，也是我们对自己的人格的要求。我们怎么可以接受这样子的侮辱？他们怎么会在乎？郑珠后来就要大家就可以知道，他们对这些事情是不在乎的，所有的道德的事情在他们身上全部适用。在那样子的铺天带盖地的抹黑之下，我有什么自卫工具？没有，我那时候就一个人，我就台大的一个教授而已，我什么都没有。唯一的，我只能在我脸书上反击。这边是2018年1月24号，我就写了一个简单的 I am fine。就我们的柯建铭委员，第二天哇，对着镜头说 Are you OK？ 阿尤 OK 之后，就是刚阿杜讲的，他对着媒体环绕的镜头说：“管仲敏，你最好自行婉拒聘任，不然你不死也半条命。”请问大家，这么多年来，国内国外、古今中外，你有听过一个执政党的国会党鞭公然威胁一位大学校长当选人？大家有没有听过？没有。有没有这么坏的人？然后呢，骂了一堆罪名。我知道这些是选举抹黑的手法。朋友也劝我说：“那时候你不能出来，你出来讲任何东西只会让火越烧。”所以我就在脸书上简单的回了三个字：“莫须有。”大家都知道莫须有是干嘛？当初冤枉岳飞的。我根本不需要，我说你有罪，你就是有罪。另外呢，这群人不是一天到晚讲台湾价值吗？1月27号，我就用脸书只问这几个字：那大学自主、大学自治算不算台湾价值？写这东西会不会有用？当然不会有用。预定本来是2月1号上任就过去了。刚刚阿杜已经介绍过那个先生，就是在重大压力之下，我的视网膜就掉下去了。这边顺便做个健康科普啊，眼睛很重要，视网膜绝对不要让它剥离。只要还能够用雷射补救的时候，那你就还没有到那么痛苦。所以少看手机，眼科医生一直告诉我手机最伤害眼睛，尤其是在没有光线下用手机的背光看东西，它最害眼睛。眼科这个视网膜手术是小手术啊，可是复原很痛苦。在座如果有经验的知道，你24小时要趴着床上，它就是那种像按摩床一样，它挖个孔，你睡觉就是趴在床上睡，起来它桌子上这个左边这个就是桌子上它有一个孔，你坐在椅子前面就脸就埋在那个孔里面，只有吃饭上厕所可以起来，上厕所他给了你药吃，不让你太用力，就任何用力的事情都不让你做。我甚至不能下床走，你以为说啊住院啊你偶尔走动一下，不行，你不可以下床走，避免任何震动影响视网膜。那因为这样子眼睛的关系，我所有东西也看不到。但我后来也非常感谢老天帮我一个忙，他让我视网膜掉下来趴在那边，我什么都看不到。因为什么都看不到，我是看不到那些攻读我的东西，我没法看电视，我没法看媒体，没法再看别人传给我的简讯，所以我才侥幸的捡回一条命。在这个地方，在医院里等躲在那边，或者在家里就慢慢在养病，让身心慢慢变好。可是我也可以告诉大家，那时候从攻击开始，从1月底，当他们从特别是从攻击我抄袭开始，我大概一个礼拜真的瘦掉快6公斤多。这6公斤多一个礼拜哦，整整2年没有回来。我一直到了当了校长差不多1年多之后，体重才慢慢恢复到以前。而这个东西是外面的人从来不知道，然后蒙起来就是这样。当他们这样子对我们、对台大的时候，台大的老师不可没有这样乖乖坐在这边。左边是我们几位前校长，这个是最左边是代理校长，这就是刚刚提到的陈威昭校长。陈威昭校长之前的孙正校长，陈校长后面的李世成校长，他们在1月20几号那个新春2月多的那个新春团拜的时候，讲话的时候都非常激动，说台大陈校长说台大将近100年来没有受过这样子的羞辱，然后呢，孙正校长说，执政党做了非常多伤害人民的事情，现在又来伤害他自己的母校。李校长更是激动，李校长那时候以前中过风，后来在场老师跟我讲，他李校长那些讲话激动的那个情况，大家旁边人都很怕他身体不对了，
但同时呢，我们学校的很多老师一辈子没有上过街头，我甚至怀疑有些人可能没有投过票的，集合起来，从毕业的老校友、退休的老师到现在的老师、同学一堆到了教育部，中间这张是在卡德格兰大道，右边是在教育部，后面这一排大家看到教育部大门一排警察，其实对那些文人哪里判什么警察，一个警察就行了。这是那时候的抗议。但是民进党会有这么好吗？你抗议有用吗？到三月四月的时候，他发觉遴选委会不退让，召集人不退让，我也没退让，他们就发起了一波新的全面攻击。第一波攻击呢，是从校务会怂恿一批人在校务会议提案，要校务会议否定遴选结果，因为校务会议是大学的最高治理机构，他如果否定了，那就非常可能会造成双包的事情啊。如果再重启遴选，选出来一个，那这边的这个不接受，那边的那个不接受，那就麻烦大了。可是呢，台大的校务会代表这些老师挺住了，都以悬殊的投票比例搁置了那些设法要接受教育部的那个意见的提案。比如说，那搁置只是不讨论，这算什么？可是我想在座稍微懂议会的规则的话，就想搁置意思说这个事情不可以在这边讨论。为什么不能在这边讨论？那天发言的是一位物理系的老师，他说：“如果任何选举只因为有人说我对结果不满意或我不信任，你就否定遴选结果，那以后没有选举可以搞下去了。所以这个事情必须要让他上任，上任以后你们才去讨论中间有没有什么问题，而不是这一开始就否定。这个东西立刻给学校的校务会议代表接受，所以校务会议的东西很快就被挡下来。那第二件事呢，台北地检署呢就开始要传讯我，他们打电话到我们系上的办公室，态度非常非常恶劣。”我们系主任就把电话接过去，问他说：“你是谁？”他说：“地检署，说他是检察官。”他叫什么名字？他不讲。他说：“你要传讯我们老师，那你要发 传票来。”他说：“人来了，我们自然会给，不给传票。”我们系主任也很勇啊，他说：“你不讲你名字，你也没有传票，我怎么知道你是不是诈骗集团？”结果这个事情呢，传到媒体以后，媒体就跑去问地检，地检说他从来没有说要传，所以不是他撒谎，就是我们碰到诈骗集团。大家觉得哪个可能性高？撒谎。大家觉得这样就结束了？没有，立刻行政院就组织了一个跨部会会议，在座的很多人可能都知道这个部会运作，教育部可不可以召集别的部会随便来开会？当然不可以。谁有资格召集？当时用行政院力量召集各部会一起来开会，到会的有法务部、陆委会、内政部、教育部，还有一大堆学者专家。这个开这个跨部会会议的方式是什么样？调了叫各单位、都先通知他们准备各种资料，就说：“哎，这个东西管仲敏算不算违法？”他们查，经查没有违法证据。查那一条可不可以？这可不可以算他有罪？哎，不行。一轮走下来，发觉找不到任何罪名，所以搞了两三个小时以后，无功而返。无功而返以后，四天之后，教育部长辞职了，弄不下去。很快，他们就找了那个当时在这边卖力演出，最卖力是这个，他几乎主导会议，他跟其他几个人，这个人也是哇，卯足全力。可是呢，他是有代价的。他是有收获的，因为九天以后他就粉墨登场。登场以后不到一个星期，马上开第二次跨部会议，再把那些罪名再转一遍，还是没有，没有，他又回到原来的话题，说：“哦，遴选委员会的程序有瑕疵，所以他就做成决议，说建议教育部啊重启遴选。”那教育部就依据这个，因为法条上没有办法否定那个遴选结果，他就用这个会议的结果当作依据。要求台大重启遴选。好，最有意思的是，四月二十七号是星期五，他发布的时间是晚上六点，他就想用未来礼拜六、礼拜天下班之后这个时间，就让这新闻想单调，度过这段时间就好。后面大家就会看到，发布了这以后，台大立刻发布声明，表示不接受，遴选委员会也说不接受，刚刚吴校长也提到了那些院校协会分别发表声明，我马上回来再讲。然后最可笑的是，这位粉墨登场的，他因为被立法院许多委员
几乎是每天一报，说他这个东西有问题，那个东西这个违法，那个违法，他撑了四十天，一个口口声声说我违法的人，最后因为自己违法下台，直到他下台那天还没找到我违法的地方。台大师生就立刻抗议了，那时候从附中一直到校园挂满了这个黄丝带、黄布条，抗议教育部的。甚至还有些人怕有人半夜去把这布条撕带上，还有人固定晚上值班，因为我去看过，每天晚上在附中那边还有一批人坐在那边守护这些在校园。但是呢，我到今天非常感谢阿杜的书中也一再反复阐明，这个事儿绝对不可能是我一个人可以抵挡得了的。第一个，台大师生在校务会议抵挡的那个内部的攻击，遴选委员会在召集人陈威昭校长的领导之下，拒绝了所有的这种诱惑威胁，坚持不退让，不重启遴选，认为我遴选委员会做的一切都是对的。这些人以为台大是他们可以随便捏的，如果可以随便捏的，还叫台大吗？这张照片就是在椰林大道前面的游行，中间的带队是一位化学系年轻的教授，右边是我们李嗣成校长，后面是老师跟同学们，然后这个是陈威昭校长。因为有这两边的力量坚守在那个地方，大家知道，因为是遴选，我等于是一个被动。你想，如果学校说要重启遴选，我能怎么办？我是没有主动权的。如果遴选会说算了，我们重新来，我也没有办法。可是因为这两关守住了，才轮得到我来守啊，是吧？所以他们用尽各种方法，在内部到遴选委会到我这边想尽办法攻。哎，就幸好我们那时候是个铁三角，怎么样没攻垮。然后这边呢，就是刚刚提到，首先是4月29号清华大学发布表他的声明，在这个照片中间，这是当时的校长贺成红，我一定要讲他们名字，这是刘兆玄、刘炯朗、陈立俊，还有其他的这些，这边是声明的起草人之一李嘉伟教授。不仅清华发表声明，刚刚提到的国立大学各种院校协会、私立大学的院校协会全部都发表声明反对教育部的决定，要求教育部收回成命。然后当天新五四运动的晚上，就那天游行晚上，这是在台大校门口的烛光晚会，大家应该去过，应该知道校门口的地方很小，那天大至少涌进去4000-5000人，从各地来的，从南部来的，从国外回来的人都在那边，那是举着，这是那一年6月初学校毕业典礼的时候，同学举着上面写着还我校长等等的字样，包括我照片的一个镜头。好，再下一页。但是所有的抗议声明跟行动，大家觉得有用吗？对这些人，他们会听到，他会听到这声音吗？当然听不到，他们全部都视若无睹，置若罔闻。那最后是什么可以让他们改变？阿杜刚刚也提到，就是那一年地方选举他们大败，因为败了他们才开始低头想，我哪个地方错没做好，哪个地方造成我选票流失？检讨以后发觉失血最大的一个地方就是这个校长的事情，台大校长的事情没有处理好，所以才会在他们地方选举大败后一个月整，才由当时的教育部长去宣布同意聘任，也才有2019年1月8号就职典礼。这时候距离2018年1月5号宣布遴选我为校长已经超过1年了。换句话说，这群人对于这个大学天天讲什么高等教育都重要，都屁话。对他们来说，大学有没有校长有什么重要？大学你就照我的命令做事就好了。大学好不好有什么重要？在他们心目中一切都不算，只有他们的权利，他们控制什么，他们决定什么，那才最重要。对这群人，他们心中只有权利，没有什么东西是他们真正在乎。你不要相信他们讲的台湾价值、台湾的前途，在他们心中都是个屁。我上任，大家觉得事情都结束了吗？哎，没有啊，这个民进党哪里这么轻松的放你过关？事实上，在那年的10月、11月，他们就已经开始启动调查。我先讲个小故事啊，那时候我因为眼睛啊，这个视网膜的需要第二个手术，把里面一些东西清掉。那正好进医院当天，有一个同学打电话来，说要来看我。那我就跟他讲说，我因为这个手术，我就住1天医院，第二天就出来。那第二天来可不可以？他不行，一定要当天来找我。
就他到医院来给我的时候，告诉我说，他工作的单位收到了政府的公文，要他们交代20年来跟我来往的记录，我参加他什么活动等等。以我后来亲自看到的公文，他调查别的学校，就跟我来往过学校，管中密哪些时间到你们学校参加学术活动？这学术可能是包括，如果是演讲，他讲什么题目？如果他教课，教什么课？多少学生修课？有没有指导学生？如果有，学生叫什么名字？写什么论文？然后他领多少钱？为什么给这个钱？这个给的钱跟别人一不一样？不一样是谁决定给？这个东西时间涵盖20年，全部限文道7天内答复。那我就是我那时候还很好奇，我就说，请问是什么单位呢？大家绝对不会相信，我这个学生呢、啊，他甚至不敢，他怕医院还有窃听，他就拿一张纸写在上面给我看，然后这样，你知道，就像我看间谍片一样，他这样给我看，上面就写了监察院，看完又赶快收起来放口袋。大家听了很好笑，告诉大家这就是2018年底的事情啊，距现在不过5年多一点点啊，你以为在台湾不会发生事情，在这群痞子手上什么都会发生。哎，还没有，还没有。查了我20年的活动，就这么简单，还查我20年的报税。大家可能想象吗？我是犯叛国罪还是什么？还是贪污罪？查我20年报税资料，就他查了20年，查到什么？屁也没查到。他唯一能讲的就是说我写稿，可是在那个年代，包括我们资深的媒体人王建壮先生、陈朝平、余国基先生，他们写的文章都说，替报纸写社论，这是报社几十年的常有，多少以前的人都是这样子做，而且他不属于报社内的职位，他有稿才会有稿费，没写你来了稿也不一定登。在这样的情况，他一定要说是兼职。好，那你要说我是兼职也没有办法，那可恶在这一点，他查了我20年报税资料，立刻就泄露给特定媒体，大家一定知道我在讲什么媒体啊。如果他还可以叫媒体的话，那第二天媒体就把你20年报税资料列出来，列表分析几年到几年，把你加总，把你说这个东西你打什么，有没有这么恶劣的事情，侵害个人自由，侵害个资，这就是他们会干的事情啊，泄露给特定媒体作为抹黑工具。我后来去讲的时候，我就说他们凭什么把这东西泄露给，如果他们做出这样的事情，他们讲的话还有可信度吗？我说你不要告诉我这些媒体是在中山南路捡到这些我的报税资料。就监察院要弹劾我，我监察院传我3次我都没有去，因为我知道他们就是准备要去宰我。但是我司法院的时候我去了，我觉得对司法还有点寄望，所以我希望可以维护自己清白。这是我出席公诚会第一次辩论庭的时候，我一辈子被搞上法庭就碰到这群倒霉鬼。可我喜欢这张照片，看是不是很有气魄。对，这样就搞完了吗？弹劾就搞完了吗？当然没有。这是我2020年10月26日，我已经都当校长快2年了，才收到地检署一个公文。我念给大家听：本署2017年度他字八八八八八这么几号，2018年度他字多少号案件，经签诊结案，附如说明。那我就好奇是什么东西，一看哦，原来这些案子都是别人告我的案子。但他下面是写什么？就是说你这个什么案子，一侦查没有犯罪事实，那个事情呢与犯罪那个无关，什么这全部就全，所以全部签准结案。那我就打电话去问，那我可不可以知道谁告我？他、啊、不行，要保密。哎，我说他妈他可以告我，我不可以知道谁告我啊？那就这样，所以整件事情大家都以为这样子一年。事实上，前后将近3年，到2020年10月26日，这个事情才算是真正落幕。大家可以想象一个这样子的情况。但我最后也要跟大家报告，在这事情最终，当然的确我的确上任，我也顺利的做任完这一任校长。我从来不认为我在这事件上是胜利者，这个事情上没有真的胜利者，我是一个幸存者。我在那边勉强逃过这个身心的伤害，勉强支撑到最后一刻，我人没有垮掉。但我真的不保证再碰到类似的事情，受到的人是不是也同样可以像我运气这么好。我是一位幸存的，就侥幸可以存活下来的人而已。下面一页，这就是让我后来去了别的地方演讲，别人问我说，那这件事情可以给我们一般人什么教训？我就说，我们以前讲学术自由讲得多轻松，觉得多理所当然，人民的权利，包括我刚刚提到人民
各自保护的权利，这是我们是不是认为理所当然的事情？这件事情就告诉我们的教训就是，所有的自由，所有的权利，都不是必然一定在那里，永远不动，不受影响的。这些自由与权利需要我们大家努力去争取，我们要共同捍卫，我们才能够保有我们自由的权利。当这群人不顾你的生命，抢夺你的财产，不给你口罩或者要你去争口罩，不给你疫苗，坚持护航我们都不知道效果的疫苗的时候，他没有拿你的命当在手上，正如你保卫你自己的自由，保卫你的权利要靠什么？靠我们自己，就靠我们的手上的选票，就要不要让这群坏人得逞，是不是我们要做的事情？